直接选择左旋一下。好了，还有不好意思，哎，这规则不允许。等会儿可以打，等会儿这样，对，这白球位置摆的太刁钻了。接一下，接一下。这样，你现在不对，这样子，好，很好。好。看，运气选手。我又抬了，进了，当周他进了，没错。手不要放在这上面，预防。没事。刚什么？你等等，乖。看呢，拍照好看，好看哦。对呀，你看好多。多看点。你说啥？再靠近一点点，再靠近一点点，就让你牵手，再勇敢一点点，我就跟你走，你还等什么？我也是。这么多男生都很废物。3、2、1，开始。谁懂啊？他们真的好幼稚啊！哇，这么大的区域！哦，在打麻将啊！我躲了，躲了。开机。你现在没躲开啊？哪个先生？第一个。我了。没躲开。是吗？我好像人家失忆了，那再来一场。听着啊？真的吗？啊！好的，朋友。有些人和我说自己很好哄，买点好吃的，想可以拿樱桃。真少呗。行了，一会儿给你买。你说什么？下的课程多苦。猛的阿飞留言告诉我你想看到谁。宝贝
妹儿，咱没见过雪长这么大，没见过这么小的雪。没见过雪啊！干啥？不知道这得 WiFi 啊？哎呀，你挺会省钱的。我先把这些试完。这也没有这个，没说就是零卡，来吧。一点也不把俺当外人。拿我当外人。没把你当外人，怎么了？放在这儿是什么意思呢？你就在这比量一下，那就比量一下我的视线，就是看在这儿，然后再看一个方。对，他已经成功的把咱俩都带成东北话了，这种感觉。不是，我觉得我们俩被他绕进去了已经。没有。让大家不知道我是干嘛，真的以为我是有事儿还是干嘛，是吧？后一个他们给你的上线箭头。老鹰。这招恐怖。黄金手鱼嘛，都摸耳朵，摸那边我看不见。哎呀！我给你开机，然后我再进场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赵导演，那现在目前看的可以吗？我去当演员了。小果，哇，哎呦！我看到他了。我走了。对，慢点啊！啊！怎么了？看怎么办？看到了，看到就看到了。哇塞！ No. No. 你看，先习惯一下。准备哦。哎呀！好了，我们和好了，给你吃樱桃。 Across for you. Oh, what a thing to do. 'Cause you were all yellow. I drew a line. I drew a line for you. Oh, what a thing to do. 那这个也是这样吗？我跟你讲，贴在背上。蛮高的。拿两只手。三米钢管。这个爆它那个位置，我就要转成那个位置。
发一点点，发一点，发一点点。对，不接太多啊。对。好，我知道。好 ，OK。对。多点啊，给它背起来。对。上马。你不用，你啥也不用动，你就把手放在。对。等一下，我自己往前走了一步，再来一次。这周回来的。这老头，录这个，那个录音老师，这不是哪哈？我给你。可以，好，开始。哎，还可以啊。来拍吧。好看，神功大成。来这个，这晚上练了一晚上，那就更错。我都是这样子的，是不是？吹风。微信。然后等那个同事下了。我跟你讲，这个饭就是到这个楼下去。那挺刺的啊！哎呦，对不起，导演。我来吧。没事。提前说话了吧？1、2、3 ，OK。过分，我没有。1、2、3。忘记了，太远了。你怎么离那个地方那么远？我手上还没够着，我快把我腿拿不出来了。两位，哎，这当跑过来正好。弄不上来了吧？来，再放下去。那我去吹。好，我再来一次。到这儿了。拔下来吧。就可以抽到，别人做不到。叔叔会变魔法。我给你变啊！笑，看。在这儿。来，抱着我这根姐姐，我把你放过去，我们3个人。来，你跟姐姐抱在一起了，好，姐姐。这样吗？
一家三口。老石，你习惯吗？再往那边摆点。对，差不多。没干老石，就往你转。哇！是不是可以？哎，我上来。没事，忘掉，我们都不记得，挺好的。这个是我给你发的视频，职业选手没有失误，跳的。我自己都没想到。可以。